天最期待的就是说，我希望每天起网的时候渔获量越多越好，希望每一张网子都有鱼。什么鱼最好吃？黄鱼最好吃。我的目标就是捕大黄鱼。我姓李，木字李，然后金沙人，然后从事渔业4年，然后4代都是打鱼的。一天就是每天配合潮水出港，一般都是在南竿作业。这条船在宜兰南方号买的，然后因为他之前的船主60几岁，他要退休，他2个儿子，一个博士，一个硕士，然后没办法继承，他自己很痛，卖了这条船。因为这条船，他说他买来以后到现在，他的渔获量都很多。然后我这条船的船名我没有去更改，这条船的运都是很好。一只，哎，一只。要改接。船长就是我是瑞鱼6号的船长。OK 了。我马高毕业，然后我从国中的时候就跟我爸去打鱼，然后在这边，然后读完高中以后去台湾，高中毕业又回去台湾就工作了，做那个 IC 板送货员。爸爸以前打的鱼跟现在作业的方式不一样，以前都没有仪器，那我现在都是靠 GPS、声呐、雷达，还有很多现代的科技来配合现在这个渔场。一般我们现在船的后面就是说，这个筐子就是放网子，这个网子是3层网，哦，一般头尾都有2条绳子，一个是绑石头的，然后另外一头是绑这个旗杆用的，然后右边一个人员，然后左边一个船员，然后配合船长的命令下网，然后一般放网的前天就是放150张左右，放网的时间是2个小时，然后就进港，然后休息到下午大概2点就出门，然后起网的作业是在3个小时到4个小时才作业完成。乌鱼啊！这时候还抓到乌鱼哦。最惊险的就是，从东引开下来，13级浪，比台风还要大，开下来，然后整个海浪船都快沉一半了，然后还是一样把它救回来。从东引到南竿沉了就是说船斜边斜了2只，一半都是进水，心情不紧张啊，因为有办法处理掉。所以出海你都不担心？因为我最年轻。Is the light enough? Best man， 会是。然后后来他就说的。开远一点，风景比较好看。这边近照不好看。退休以后就是种菜，然后养几只羊，1个月大概去台湾啊，看一下父母这样就可以了。拜拜。